一起来看精彩短剧《捡来的租客对我动心了》故事解说。姜婉怎么也没有想到，自己一时好心救下的陌生男人，会就此赖在自己家中不肯离开，彻底打乱了他和儿子的生活。这件离奇的事情还要从1个小时前说起。彼时的姜婉在家中突然撞见了受伤的陌生男人，看着对方伤势严重，姜婉下意识出声提醒，告知对方伤口需要处理，理应前往医院救治，还打算拨打120急救电话。可受伤的男人态度强硬，坚决不肯去医院，反而命令姜婉拿来酒精、碘伏和纱布，要在家中自行处理伤口。姜婉看着男人手腕上佩戴的手表，心里暗自惊叹，这块手表价值高达300多万，眼前的男人身家十分不菲。他的心里瞬间生出了盘算，自己母亲生病需要医药费，儿子上幼儿园需要学费，下半年的房屋房租也没有着落。若是自己好好救助这位有钱人，或许所有的经济难题都能迎刃而解。就在姜婉暗自思索的时候，男人突然冷声警告他，若是敢泄露自己的行踪，就会对他下手，语气冰冷，带着十足的威慑力。姜婉被对方的气场震慑，连忙慌乱应下，表示自己绝对不会泄密。为了稳妥起见，姜婉打算先将受伤的男人藏在家中，避免被外人发现。两人刚安顿好，屋外就传来了嚣张的叫门声，一群人找上门来，语气蛮横，不断叫嚣着让屋内的人开门，还直言知道目标人物就藏在房子里。屋外的人不断出言辱骂，肆意叫嚣，动静极大。姜婉为了护住屋内的陌生男人，只能硬着头皮上前对峙，强硬的警告门外的人立刻离开，否则自己就直接报警。可屋外的人丝毫没有退让的意思，依旧不停拍打房门，执意要进屋搜查一名身高1.8米、身着西装的男子。姜婉态度决绝，放出狠话，若是对方敢强行闯入，自己第2天就堵在对方家门口讨要说法，同时坚持自己已经报警，让他们尽快离去。混乱的吵闹声惊动了邻居，邻居出声询问，得知又是地痞流氓上门骚扰姜婉这对孤儿寡母，忍不住出言劝慰。邻居感慨姜婉的丈夫已经离世多年，她独自一人撑着家里太过辛苦，还主动提出自己有个条件不错的外甥，希望姜婉可以考虑一下再婚，找个人搭伙过日子。屋内的陌生男人处理完伤口后，淡然叮嘱姜婉，伤口后续不能剧烈运动，不能沾水，也不能捂着。随后便告知姜婉自己可以离开。他向姜婉透露，自己此番遭遇暗算，是被人下了药才落得受伤逃亡的境地。他听闻邻里传言，知道姜婉是独自带娃的寡妇，当即提出愿意支付200万，让姜婉陪自己一晚，还让姜婉提供银行卡账号。姜婉看着对方出手阔绰的模样，心中感慨对方财力雄厚，随手就能拿出巨款，但也清楚这笔钱的代价极大，忍不住开口确认对方是否会欺骗自己。男人没有过多解释，只是淡然说出自己的银行卡已经被冻结，还直言是家中的2房一心想要置自己于死地，才让他陷入如今的困境。紧接着男人便告知姜婉，这套房子往后他会暂住在这里，直到身上的伤势完全痊愈，承诺后续会将钱款补给姜婉。姜婉心中十分不满，觉得对方白白占用自己的房子，接受自己的照顾，简直是让自己白白付出，忍不住出声反驳。男人见状转而询问姜婉家中地窖的用途，误以为地窖是姜婉用来藏匿其他男人的地方，出言嘲讽。姜婉被无端污蔑，十分愤怒，当场反驳对方的揣测，和对方争执起来。男人不再争辩，抬手取下自己价值380万的手表，放在姜婉手中，警告姜婉可以暂时保管手表，但绝对不能变卖，若是敢擅自售卖，他定然不会轻饶姜婉。姜婉看着手中的手表，心中暗自吐槽，对方禁止自己变卖，这块贵重手表就和废铁没有任何区别。还没等他多想，男人又开口吩咐姜婉将家中的床单清洗干净，自己准备休息。姜婉内心满是委屈和气愤，她满心不甘，自己的第一次稀里糊涂给了这个突然闯入家中的陌生男人，如今对方不仅没有丝毫愧疚，反而心安理得地指使自己做事，甚至将2人亲密接触留下的血迹当成是他自己的伤口血迹。这般厚脸皮的模样让姜婉无比无语。第2天，男人再次吩咐姜婉出门，为自己购买补血的药品。就在这时，姜婉3岁的儿子小智走了过来。年幼的小智看着眼前陌生的男人，想起平日里邻居叔叔都会主动帮邻居阿姨做事，陪伴家人的模样，误以为这个留在家里的男人就是自己素未谋面的爸爸。小智满心欢喜地凑到男人身边，软糯地询问对方是不是自己的爸爸，还诉说自己和妈妈一直都很想念他，伸手紧紧抱住男人，不肯松手，苦苦哀求对方不要离开。男人被孩子纠缠，语气冰冷地警告小智，若是再不放手，就将他直接扔出门外。可年幼的小智丝毫没有畏惧，依旧缠着男人撒娇。男人无奈之下，
只能陪着小智玩起了举高高的游戏。简单的互动让小智格外开心，不停嚷嚷着还要继续玩。男人心中十分无奈，觉得这个小孩子完全没有分寸感。一旁的江婉满心紧张，连忙出声恳求男人不要伤害年幼的孩子，再三叮嘱对方小智只有3岁，懵懂无知。男人却依旧冷漠，要求江婉立刻做饭，还严肃告诫江婉往后一定要让孩子远离自己，不许孩子再来纠缠。小智满心疑惑，不解为什么自己不能和爸爸玩耍，还委屈地告诉妈妈自己喊对方爸爸，对方没有拒绝，还陪自己玩耍，笃定对方就是自己的爸爸。江婉只能耐心安抚孩子，告诉小智对方不是爸爸，是坏人，反复叮嘱孩子以后要和对方保持距离。用餐时，男人看着桌上简单的早餐，满脸嫌弃，十分不满。江婉无奈表示家中只有这些食物，别无选择。随后男人又吩咐江婉出门为自己购买换洗的衣物。江婉面露难色，坦言自己手里没有多余的钱。男人见状语气瞬间变冷，出言威胁江婉，若是不去置办衣服，就让警察来收他和儿子的尸。小智全程看着两人的互动，小声询问妈妈是不是和爸爸吵架了，还说起自己小伙伴的父母吵架后也是这般疏离冷淡的模样。小智满心期待地询问爸爸是不是时隔多年才来找他们，还追问爸爸以后会不会再次离开，能不能带着自己和妈妈一起走。江婉只能狠心告诉孩子，对方以后还是会离开。小智又提出晚上想要挨着爸爸睡觉的想法，被江婉当场拒绝。后续江婉为男人买回了衣服，男人看到款式普通，仅售价25元的衣服，格外不满，要求江婉重新购买。江婉连忙解释，当地的居民都是这般穿着，若是穿着太过显眼，很容易被昨天上门的仇家发现，会给对方带来麻烦。话音刚落，小智又凑上前想要和男人玩耍，被男人冷声呵斥推开。就在这时，屋外突然传来警示的喊声，有人持枪喊话，让屋内的人举手别动。突如其来的变故让气氛瞬间紧张，可小智却毫无惧色，一点都不害怕。男人心中诧异，觉得这个孩子的胆子极大，和胆小谨慎的母亲截然不同。危机解除后，男人询问了小智的姓名，又追问小智母亲的工作和父亲的情况。小智天真的告诉对方，眼前的男人就是自己的爸爸。男人随即向江婉求证，询问他的职业。江婉如实回答，自己是做线上陪聊和电商网店工作的。男人又接连追问江婉的感情经历，询问她除了过世的前夫之外，还和多少男人有过牵扯。江婉心中满是委屈和愤怒，坦言自己和前夫陈东来结婚1年，对方常年对自己拳脚相加，从未碰过自己。眼前的男人是自己第一个真正有过亲密关系的人，可他一时赌气，随口谎称自己经历过的男人数不胜数。男人听闻后满心不悦，指责江婉不知羞耻，刻意勾引自己。想起昨晚的纠葛，心中稍感舒坦。用餐时，男人吃掉了大部分牛肉丸，江婉无奈告知对方，这些肉丸是自己专门给儿子做的。男人却拿出那块100万手表说是，直言自己佩戴的手表价值不菲，吃几颗肉丸理所应当。江婉闻言十分无奈，吐槽对方既然这般有钱，却不肯兑现承诺给自己钱款。小智十分懂事，主动将剩下的食物让给男人。江婉再次叮嘱孩子，对方并不是他的爸爸。接连的琐事让江婉心生怨气，甚至短暂冒出了给男人饭菜下毒的念头，但他也只是想想，根本不会真的付诸行动。没过多久，男人突然身体不适，察觉出了异样，质问江婉给自己吃了什么东西。江婉十分慌乱，连忙表示两人吃的食物完全一样，还猜测对方可能是食物过敏。男人这才告知江婉，自己对芹菜严重过敏。江婉仔细核对食物，发现餐桌上并没有芹菜，唯独牛肉丸中添加了芹菜，瞬间明白问题所在。过敏症状发作十分凶险，江婉催促男人立刻前往医院治疗，担心过敏会危及生命。可男人坚决不肯去医院，害怕暴露行踪。江婉无奈之下，只能带着男人前往隔壁的私人诊所处理。诊所的丁医生看到两人同行的模样，心生疑惑，询问江婉对方的身份。江婉随口谎称对方是自己的弟弟，可丁医生却看出两人样貌并不相似。一旁的小智却固执地告诉医生，眼前的男人是自己的爸爸，还直言对方高大帅气，充满安全感，是自己心中最好的爸爸。医生随即和江婉私下交谈，得知男人是江婉的前夫，刚刚刑满释放。江婉连忙叮嘱医生，千万不要将前夫出狱的消息外传，还满心担忧地告诉医生，自己的前夫脾气极为暴躁，曾经仅因为邻居多看了自己2眼，就将对方的腿打断。他害怕消息泄露会引来报复。走出诊所后，小智逢人就开心地介绍，告诉大伯、叔叔们，自己的爸爸回来了。男人对此十分不耐，
再次严肃警告江婉和小智，若是再让他看到家里出现芹菜，就会对两人发难。江婉满心无奈，忍不住吐槽自己真是倒霉，救下对方不仅没有拿到报酬，还处处受对方管束。安顿好男人后，江婉便出门工作。她靠着售卖男士内衣维持生计，日常工作中常常遇到各种奇葩顾客。面对顾客五花八门的尺码咨询，她时常倍感无奈。工作之余，江婉的内心满是防备。她清楚前夫家中的二房一直对自己赶尽杀绝，身边根本没有可以信任的人。唯一让她意外的是，平日里看似处处针对自己的朱莉，竟然是真心对自己好的人。回到家中后，小智依旧黏着男人，不停撒娇求抱抱。男人虽不情愿，却也没有彻底推开孩子。江婉看着两人相处的画面，心中感慨，原本以为男人的到来只会给自己带来麻烦，没想到竟然能陪伴孩子玩耍，也算有一点用处。用餐过后，男人再次向江婉表露不满，抱怨小智太过吵闹烦人，勒令江婉往后不许让孩子再来自己房间纠缠。江婉听闻后十分气愤，直言这套房子是自己租住的，对方的衣食住行全都依靠自己打理，陪伴一下自己的儿子根本不算过分。男人却冷漠表示自己不会哄孩子，还出言威胁，若是小智再来打扰自己，就将孩子扔进江里。天真的小智信以为真，还开心地说想去江里游泳。江婉连忙出声护住孩子，制止了男人的恶言恐吓。晚饭时，小智格外乖巧，主动让男人帮忙盛汤、盛米饭。男人严肃要求孩子吃饭不许说话，小小的小智竟然十分听话，乖乖听从管束。用餐结束后，小智吃饱喝足，告知妈妈自己想要出门找小伙伴玩耍。江婉温柔叮嘱孩子注意安全，不要调皮乱跑。待孩子离开后，江婉主动和男人沟通，询问对方打算在这里暂住多久。江婉坦言自己身为独居女性，家中常年住着一个陌生男人，多有不便，而且邻里之间闲话颇多，容易引来流言蜚语。她劝说男人养好伤势后就尽快离开，还提出可以帮对方联系家人，让其家人前来接应。男人听闻后神色冰冷，直言自己如今的境遇都是家人造成的，自己早已无家可归，没有任何家人可以依靠。他告知江婉，自己还需要在这里暂住一段时间，后续会弥补房租和生活费，让江婉不要太过计较。江婉满心委屈，无奈诉说自己生活的拮据，自己收入微薄，不仅拖欠着半年房租，还要承担孩子上学的开销，生活压力巨大。他想起对方那块价值不菲的手表，试探着提出可以变卖手表缓解经济压力，立刻遭到男人的严厉制止。后续江婉想起男人没有换洗的贴身衣物，专程为其挑选了内裤。男人看着款式普通的内裤，十分嫌弃，质疑尺码不合适。江婉连忙解释衣物质量很好，是自己精心挑选的。男人见状刻意调侃江婉，让江婉瞬间害羞窘迫，连忙让对方闭嘴，不要胡乱开玩笑。闲聊之间，男人再次追问江婉的感情经历，执着询问她到底交往过多少男人。江婉被问的无奈，只能如实告知对方，他是自己离婚3年以来第一个有过亲密接触的男人。男人得知真相后，神色稍有缓和。就在两人交谈之际，外出玩耍的小智突然回来，好奇询问爸爸妈妈在做什么，还天真以为两人在玩游戏，吵着也要参与。江婉连忙哄着孩子回房间睡觉，暂时化解了尴尬。接连的相处让江婉清楚，这个男人短时间内绝对不会离开自己家。他心中暗自盘算，对方身上带着枪支，极具危险性，自己必须找机会拿到他的枪，才能保证自己和孩子的安全，彻底安心。深夜，江婉以为男人已经熟睡，想要悄悄行动，却被男人察觉，两人瞬间发生争执。江婉又慌又怒，出声警告对方，若是再肆意妄为，自己就立刻报警。她满心委屈，哭诉自己命运坎坷，被迫嫁给家暴出轨的前夫，最后净身出户独自带娃。本以为踏实生活就能安稳度日，却又救下了眼前这个难缠的男人，还要忍受邻里的流言蜚语，日子过得无比艰难。江婉崩溃恳求男人，希望他能搬离自己家，甚至愿意出钱为对方租房。可男人态度坚决，直言绝不离开。争执拉扯之间，江婉不小心推搡了对方，导致男人的旧伤复发，伤势比之前更加严重，甚至需要缝合处理。江婉见状瞬间慌了神，只能暂时放下争执，为对方处理伤口。她嘴硬表示自己只是怕对方死在自己家中，徒惹麻烦，并非关心对方。男人看穿了她的口是心非，刻意调侃。江婉看着天气炎热，还提议将对方的旧衣物卖掉，置换一台空调，改善居住环境。第二天清晨，小智醒来后第一时间就和男人问好，甜甜的道早安。男人依旧疏离，纠正孩子的称呼，让小智喊自己叔叔，直言自己并不是他的爸爸，也从未结过婚，不会做任何人的爸爸。
小智却依旧执着，坚持让对方做自己的爸爸。随后，两人因为卫生间使用的问题再起争执。男人想要如厕，小智以男生无需避讳为由不肯退让，让对方稍作等待，场面十分滑稽。白天，男人发现江晚做饭时一直拿着手机，立刻勒令他放下手机，专心做事。江晚十分无奈，自己做电商需要及时回复客户消息，根本不能耽误工作。不久后，小智再次出门找小伙伴玩耍，却遭到了其他小孩的言语欺凌。别的孩子当众嘲笑小智是没人要的野孩子，是江晚从垃圾桶里捡来的，还造谣江晚无法生育，私生活混乱。诸多难听的话语深深刺痛了年幼的小智。男人恰好撞见这一幕，看着小孩肆意诋毁江晚和小智，当即出面撑腰。他一改往日的冷淡，严肃警告带头欺负人的小孩，若是下次再敢辱骂欺负小智，就将对方扔进水里。小孩被吓得连连认错，不敢再肆意猖狂。江晚赶来后，看到对方小孩被震慑的模样，连忙出声劝阻。他觉得对方只是年幼无知的孩子，不懂事说错了话，没必要过分苛责。可男人并不认同，直言那些伤人的话语没人愿意听，更不想让小智承受这些恶意，还严肃警告周边的人，不许再散播诋毁母子二人的流言。事后邻里纷纷议论，知晓这名男子是刚出狱的狠人，性格暴躁，行事极端，没人再敢上门骚扰欺负江晚母子。江晚询问男人为何要为自己出头，男人只是随口表示，对方的吵闹打扰到了自己休息，自己只是找人发泄情绪，并非特意帮忙。江晚听闻后便没有再多追问。经历这场风波后，江晚依旧照常做家务，忙工作，整日忙碌不休。男人见状，难得让他停下手中的活休息一天，直言一天不干活不吃饭都不会出问题。可江晚始终放心不下年幼的孩子，不愿耽误家务和工作。让江晚意外的是，平日里冷漠霸道的男人竟然亲自走进厨房做饭。闻到饭菜香味的小智格外开心，不停夸赞男人厉害，无所不能，直言自己十分喜欢这位临时爸爸。江晚品尝过后，也不得不承认，对方的厨艺远超自己。用餐过后，福利院的工作人员联系上了江晚，和他沟通孩子的领养问题。工作人员告知江晚，以他的个人情况，原本并不具备领养资质，坦言小智确实是领养的孩子，并非江晚亲生。工作人员还提醒江晚，若是孩子的亲生父母日后找上门，他必须将孩子归还，这般付出往往吃力不讨好。江晚坦然表示自己心甘情愿，还随口调侃男人，自己连他这样的人都能收留，更何况是自己用心抚养的孩子。男人听闻后心生不悦，和江晚拌嘴，两人像寻常夫妻一般打闹争执。小智看着两人互动，满心欢喜，十分享受当下温馨的氛围。休息时，江晚因为走路崴了脚，脚部疼痛不适。男人见状主动推着秋千，让江晚坐下休息，以此缓解脚部的疼痛感。江晚看着贴心的一幕，心中倍感温暖。可男人转瞬就恢复了冷漠，吐槽自己只能辛苦洗碗，满心不情愿。日常相处中，两人依旧摩擦不断，时常因为小事拌嘴争执。一次做饭过程中，男人的伤口再次意外出血，江晚只能耐心为他重新包扎伤口。他看着迟迟无法愈合的伤口，再三劝说对方前往医院治疗，男人却坚持让他先简单处理，后续再就医。相处日久，两人的氛围逐渐变得微妙。男人刻意调侃江晚，询问他是不是对自己动心，觊觎自己的身形，让江晚无比窘迫。后续江晚前往诊所复查身体，医生告知他患有严重的经前期综合症，属于内分泌失调。除了药物治疗调节情绪之外，适度的亲密相处也能辅助调理身体。得知病情后，江晚心中暗自感慨，当初为了钱财和男人发生纠葛，如今看来这段意外的相处竟然还能调理身体，也算不算吃亏。复查间隙，江晚特意询问男人是否有性病，男人坦言自己逃亡前做过全面检查，身体没有任何问题，打消了江晚的顾虑。返程途中，男人看着格外依赖自己的小智，认真向江晚提议自己可以暂时做孩子的爸爸，陪伴母子二人生活，让江晚认真考虑。突如其来的告白让江晚一时不知所措，只能暂时回避。夜晚氛围暧昧，两人之间的相处变得愈发亲密，关系也在不知不觉中悄然升温。